开始了吗？可以，感恩。点传师领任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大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邪无念，邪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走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僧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源佛手印，摘叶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周月争莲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法者同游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是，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肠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令。三生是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都闻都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泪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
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晴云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僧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踊跃清霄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虚饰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柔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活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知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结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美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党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要不去？怎么没有跳呢？龙象处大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以无灵觉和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肉虚空无涯岸，不离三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，抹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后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五早曾经都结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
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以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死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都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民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觉直须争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漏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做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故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空拳指上生时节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夺矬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猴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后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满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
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风送弥勒救苦真经，婆娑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三地，拈花印证好欢胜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缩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讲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等会化成金。每日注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，请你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不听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丽民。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公转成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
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、月慧菩萨、慈悲咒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、国泰民安，世所自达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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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。